娱乐焦点要来看到《古惑仔》系列电影是不少观众心中的经典回忆。时隔21年，这一回要再度搬上大荧幕，由成龙投资、曾志伟监制的新版电影《黄金兄弟》，找来当年的原班人马郑伊健、陈小春、林晓峰、谢天华还有钱嘉乐，让粉丝们相当的期待。而这个新电影跑遍了欧洲还有亚洲取景，号称斥资11多台币，最后一站还来到台湾桃园拍摄。曾志伟透露，新版《古惑仔》转型文艺片，就让观众对这五人的兄弟情感动落泪。日式祭典声势浩大，香港电影来到桃园取景，热闹滚滚。剧中演员郑伊健、陈小春、林晓峰、谢天华还有钱嘉乐，仔细看这组合似曾相识。来翻咧哦，红兴山鸡，呢个大佬，靓仔男。21年前的《古惑仔》经典回忆，原班人马复刻一遍。这一回由成龙投资新电影，请来这样的阵容，让粉丝期待破表。但浩南哥郑伊健、山鸡陈小春恐怕都有不同以往的形象。不能再叫你浩南哥了，那要叫你什么？不是，你平常可以叫我，但是在这是我是戏王啊。跟以往我们几个人的你们的概念那种是不一样的东西。我们是也算是。拯救一些需要帮助的人吧。古惑仔在台湾现身，演的是全新故事。担任监制的曾志伟更透露，拍的是一部文艺片。对我来讲，我就想拍一个文艺片，兄弟也可以是文艺片，但是很男人。新电影筹备1年多，还大手笔跑到匈牙利、黑山、日本取景，号称斥资10亿台币。只不过5位古惑仔的合体，恐怕更是影迷关注焦点。记者林柱强桃园采访报道。